有人让我讲一下这个 V 叉版普拉多的天窗啊。第一项一开，哎，它就把这个帘子拉开了。第二步呢，你再开这个天窗，这是小天窗，开了吧？哎，这小天窗关死了。那么第三步呢，你把这大天窗开，你看。这个大天窗，哎，大天窗这不就开了？有人说啊，哎呀，这个天窗漏雨啊，就是你这个天窗那个孔堵了。他说你上 4S 店保养的时候啊，让他把那个漏水那个孔给你吹一下就完了。有的人说天窗这个响动，我这个车没有。我把天窗再关了啊，你看啊，哎，关天窗。再关一个，除了关天窗的声音，你告诉我还有声音吗？没有声音啊。我们把帘子关上，这就是全景天窗的。哎，你看这个挡板关上了吧？除了这个电机它自己的声音以外，没有任何一点异响。我可是在西藏跑了多少烂路啊！应该说这个烈度比一般的车要大得多。没有响动，没有响声，没有任何响声。好，我们现在再静静的听听啊，说我这个车那有多少响动？你听，你造的这么厉害。大断崖，你想想看，我撞块大石头，对不对？川藏中线、阿里中线、昆仑山无人区，还有火星1号公路，还有雅丹群、塔沙古道，这都是在中国数1没有2，数1的越野路，而且呢，我是一次性穿越，对这个车的考验是最大的。到现在为止，全网也没有一个人就一次性跑下这些路。这个实验的烈度还不够吗？说这种烈度，一般家用普拉多，只要是我这个车没事，99%以上的车肯定没事。还有一样，就是你的驾驶技术有问题，那个与车没关系，与人有关系。我说完了。